这是什么？奥特曼卡送你？哦，真的吗？难道这底下有奥特曼卡？啊，我们来找一找哦，找奥特曼卡。哎，都没有啊？难道是骗我的吗？哎呀，怎么没有啊？哎，在这里哦！哇，豪华！还有什么？哇，这么多包哎！6包，还有豪华，还有经典的最新的。哇塞，太酷了吧！竟然有人送我卡片，那我赶紧开箱看看有什么好卡哦。先来开1元包的。哎，这一包是没有什么卡。哦，UR 的黑暗特利迦和特利迦奥特曼复合型的双人卡片，这个好酷哎 Oh my god！ 再来下一包。SSR 的达阿贡，耶！再来。哦，又出来个 UR 泽塔奥特曼阿尔法装甲，这个攻击力有155000，防御力159000，太酷了吧！这个好帅哦，看后面光芒万丈的。再来开一个基础包。这是 SSR 的永恒闪耀特利迦，还有1包喽，还有1包豪华。这包豪华没好卡，不错哟，开出来2个 UR，2个 SSR，这也太棒了吧！